美食，做藜麦的什么？对，就我们就用藜麦做一个炒饭，藜麦腊肉炒饭，藜麦腊肉炒饭。我先跟大家说一下啊，这个藜麦其实它属于是一种一直活性的状态，对，因为你现在看它这个状态，两个小时它就可以发芽了，你看。它因为沾了一些水，然后它整个给它一个生长的环境，所以说藜麦表面它会有点小芽出现。是，藜麦就是这样一个特点。你储存的时候如果得当的话，它只要泡它两个小时，就会焕发生机啊。对，它是有生命的物质。嗯，没错，也是一种怎么讲叫营养黄金。对，营养黄金也是一个被神赐予的这种藜科的植物。走下神坛的时候，好，来吧，大叔这边是把这个腊肉切成丁。先给它切切配料啊。大叔说，我先问问你啊，大叔，一般大多数朋友买这个腊肉都是在市面上买的，很少有人在家里面做，尤其是北方人，对吧？对。您怎么看这个品质好的腊肉？然后包括腊肉到这样子是怎么加工成这样子的？之前，腊肉呢，首先它是要加工之前呢，首先是要腌制，要腌，就是用盐来腌制，就是普通的粗盐，就是细盐，粗盐、细盐都没关系，但是要是大量的盐来，大量的盐，腌完了以后呢，就是要挂起来风干。那什么样品质的算是好的腊肉呢？一般呢就是这个有皮，然后有肥肉，有瘦肉，这样子一条腊肉呢，算是比较完美的吧。有皮的，有瘦，有肥的。对。那我在想说，你看哈，这个颜色要有点正常的红润。那回来之后我们要刷，然后包括要蒸，要对，就非常麻烦。那回来以后呢，就是我们先要用温水把表面的灰尘呢给它刷掉。对，刷完了之后呢，我们要给它用火来烤，烤什么呢？烤皮上的毛。那一般猪皮上呢都会有一点毛，然后给它烤一烤，刮一刮。弄完了以后，再给它用温水洗一遍。然后才能入中锅去蒸，给它蒸熟了。这样子就是蒸熟的，对，是吧？蒸熟了多长时间呢？蒸熟呢，一般要在30分钟左右。就蒸三十分钟啊，要给它蒸熟。蒸熟了之后，我们才来做来炒菜呀、才能做来炒饭。这个腊肠都是一样的处理方式。对，而且要在做炒饭之前呢，一定要焯水。对，因为呢它是咸的。对。要是我们如果说直接吃，它非常咸。太咸了。要焯一下水，把里面的盐分往外撤一撤。撤一撤。然后呢，我们才能去好炒。OK， 这边我们的腊肉呢切成小碎丁，再把这个其他配料准备好。我们先把饭开始准备去焯了。这个饭煮它的时候，一定要记得提前要泡两个小时，对，是吧？那煮这个藜麦饭就直接这么煮吗？不需要加一些，比如说大米啊，跟它配着吃？这个呢，就是因为咱们今天做的就是炒藜麦饭嘛，就不需要了。如果说我们做八宝饭呢，我们就需要做点糯米才是的，是的。因为这个藜麦呢，它是颗粒感非常强的，你要是没有糯米给它搭配呢，它就会不粘，尤其做八宝饭的时候啊。对，炒饭还可以，我们炒饭有的时候还就要它分离状，对，颗颗分明的。这煮的话跟常规的煮米饭一样，10分钟，这是我们因为什么呢？这个藜麦的颗粒呢非常小，它不耐火，也就是说你给它煮，像用陶瓷锅的话呢，一般呢做米饭要10分钟，但是用藜麦呢做藜麦呢，就是开锅以后差不多有个4-5分钟就可以，就是6分钟之内，对，它非常好搞定熟，然后关火一焖就差不多就可以。关火一焖，好嘞。其实今天我们给大家推荐吃藜麦哈，也是很符合现在这个饮食的结构，是因为我们大家都在想说，一种食物中无法体现出营养物质的全面，但是恰巧在发现藜麦的时候，人们会觉得说藜麦它真的很特别，就在于全营养，它好像是一种营养非常丰富的这种单个的这种食材，是不是？是，也被这个研究者呢认为是最为接近完美的食物。其实这么一说嘛，它必定有它营养价值的独到之处。对，那我们来逐一来剖析一下藜麦的营养价值。那么这个藜麦呢，它是说是麦啊，是其实它不是禾谷禾木科的，像我们说谷子呀，对，小麦啦。它是属于禾木科的，禾木科。那藜麦属于藜科的植物，它俩是不一样的，就是不同一个级别的。那么这个藜科有什么特点呢？主要在藜麦当中呢，体现出的蛋白质含量高。可能在名称上说，一说藜麦，给我们一种叫麦子。对，其实它是一种官方的，就是想一个词汇，一个学名。它其实是这个玻利维亚玻利维亚这个地区呢，官方呢把它称之为藜麦，所以就叫麦了。但是它其实是一种藜科。那么藜科的植物它有个特点，它是蛋白质含量非常高的。你看它这一般来讲，它100克的藜麦当中含有15克的蛋白质，可称得上是现在研究可以吃主食当中蛋白质含量最高的了。蛋白质含量是主食中最高的。对，这个跟其他的包括燕麦比较起来，燕麦都跟它比较起来还
还略显稚嫩了，对对对，这蛋白质最高。而这边我们还搭配了一些腊肉，包括有一些这个蔬菜，有这个韭菜，还有一些胡萝卜，相信哎又是帮它这个相互补充了。是，咱们现在开始焯水呗，是不是？来，我们这个腊肉和胡萝卜呢，先给它下水，下水给它焯一下，下水焯一下。这个焯水就主要给它这么一过，然后必须焯到全熟，因为说炒的时候要成熟度一致，是吧？是的。那这个鸡蛋呢，我们要给它打散。咱这个鸡蛋一会儿要做炒饭里面，对，直接做个蛋花，是不是？对。这个藜麦酱炒很特别，是不是？是。也是一个很花式的炒饭。其实我们刚才就觉得这个，就觉得这个只是一种蛋白质，无法说它是全营养。为什么说它是全营养？我们继续来说这个蛋白质，不要小看蛋白质，而且质优的蛋白质，它可以跟鱼清肉蛋奶相媲美。这是截止到目前，它跟大豆的。这个优质性比较起来是相差无几的。大豆我们知道蛋白质是很优质的吧？对，它跟大豆蛋白质是一样的优质。所以这个是在主食当中是几乎没有见到的，除了藜麦之外，就是黄豆，对，是吧？另外，它也被称为是各种矿物质的一个富集体。怎么说呢？就是它里面呢有锌，有硒，有钾，有钙。还有铜，还有锰，这些红亮的矿物质、微量的元素，它含有都非常多。尤其特别要指出的是，含铁量很高，铁元素在里面，铁量很高。这边呢，我们的藜麦饭做好了，可以炒了，是不是？对。我发现这藜麦这个做完之后，它不像米饭一样，它会就是很粘的那种，它也是一颗，它是一颗一颗的，它很散，是吗？对。这样子，比如说藜麦，比如说隔夜的藜麦也会这样吗？大厨也是这样子的，就永远是一颗一颗的。对，你如果像要如果想要做沙拉的话哈，你就要把它洗一下。对，可以做沙拉。就用煮完了米饭以后呢，直接拿那个凉开水啊，或者说矿泉水之类的给它洗一下，然后再把它过滤出来，这个米呢颗粒感更强。对，没错没错，直接可以拌到沙拉里边去，它有很好的口感。哎，藜麦蒸完之后，它那个味道有点像豆芽的味道，像绿豆芽，有点像苦杏仁的味道。苦杏仁。所以这有接下来要说的，藜麦当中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生物活性的物质，保健的物质，就叫做。多酚类物质，多酚类物质和皂带类物质，这好像是海藻中，比如说皂带人参。皂带呢？皂带这种物质就是有一种苦感。你比如说人参皂带苦吧？对，越苦的东西，说良药苦口利于病。你看这个藜麦当中，它苦的东西就是皂带和多酚。那么这两种物质是抗癌啊，抗基因突变。抗动脉粥样硬化，降脂降压，这最重要的一个最大的作用就在这儿。就是说它能够防止这些疾病的产生。是，我发现大厨你今天炒这炒饭，你是把那个鸡蛋呢拌到了藜麦饭里面去。对，先少给它拌进一点，跟我做炒饭不一样。我是先把那个蛋摊好，然后再把饭放进去。对，我们也是这个过程。为什么要给它加点蛋在里边呢？让它这个藜麦表面呢均匀的裹一层蛋液，均匀的裹一层蛋液，这样炒的时候它会更加香。来来来，来一点油吧，来点油，现在开始炒藜麦炒饭了。像咱们这个陶锅呢，加热一定要给它，热锅凉油啊。如果说不注意的话，它会粘锅的。对啊。这个锅一定要先给它热起来，怎么看呢？就是这个油出现这种条纹状了啊！你刚倒上去的油它是没有条纹的，对啊，时间一长，然后它的热量慢慢起来以后，它就会有一条一条的感觉。你看就像这个样子，看到了看到了，千万不要冒烟。然后呢，你再给它加点凉油，才能下鸡蛋。如果说你这时候下鸡蛋，它肯定是要粘的。没错没错。好，好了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开始可以炒它了。这个炒的时候呢，其实热锅凉油的方法是让它防止粘。那你一定要记得，这个先后顺序很关键。先炒蛋会带嫩一些，你可以把蛋单独盛出来，蛋这样子一炒它，哎，差不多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油的量呢要它稍微多一点，让这个鸡蛋呢在里面有炸的感觉，让它起泡，让它炸出这个鸡蛋的香来。你看我们一说炒饭哈，都离不开鸡蛋，各种炒饭都离不开。我觉得鸡蛋就是真的是炒饭中的很重要的一个。鸡蛋的营养价值也非常高，香香的，对啊。对对对，它俩就是蛋白质碰蛋白质，可以说是硬碰硬，强上加强。其实我觉得今天咱们做这个饭可以作为病号餐，或者说呢，小朋友生长发育的时候多吃点儿。对，说到儿童的这个饮食。营养了哈，就是儿童饮食营养当中哈，有一点必须大家要记住的是蛋白质，蛋白质，对吧？我们说主食也是富含蛋白质，但是主食我们吃的是米面杂粮，这个是蛋白质是不够优质的。对，多适当的摄入一些藜麦这种蛋白质呢，一个是优质，一个是量多更好，是吧？对于儿童的生长发育是起到很重要的作用的。
OK， 那我们这时候呢就把这个藜麦放到蛋里面开始炒它，韭菜最后放呗。对，韭菜一定要最后放。哎，我看放饭了，我还在想咱的腊肉，大厨你忘了是不是？不着急不着急啊。那什么时候放？我们先给它炒匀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如果喜欢吃甜的可以稍微放点糖，那喜欢吃咸的可以稍微放点盐，这就是个调味的过程了，相当于炒米饭了啊。那因为今天咱的这个腊肉呢它比较咸，那我就不给它余外的调味了啊。好，给它炒匀，这个感觉呢就是刚才加那个蛋液的感觉就出来了。对，你如果说你没有这个蛋液在里面裹着它呢，它就会没有这种啊粘连的感觉啊，会散着的。对，它就比较散。一定要给它炒透，尤其是像我们过夜的藜麦啊，凉的一定要给它炒透。炒香炒透之后呢，咱们把这些胡萝卜丁和这个腊肉丁呢，哎，给它放下去，好啊，给它拌均。OK， 拌均之后呢，我们这最后的一个步骤就是韭菜了，就是韭菜了。韭菜是锦上添花的作用，没错没错。然后一个是增色，然后呢再有一个增香的作用。好，再翻炒两下，正式的出锅，来吧，那现在就可以了。我们放到我们的碗里面，扣过来。这个为了造型呢，咱们给它盛到碗里面。对，好，给它压一压。哇，这道炒饭色彩还挺不错，营养十足啊。对。本来藜麦有全营养，还搭配这么多肉啊、蔬菜之类的，很好，这强强联手啊，就是，好嘞，这就成了，之后扣过来，哎，把盘子扣上，然后再扣过来，再打开，就像做扣肉似的，拍一拍，哎，这样，好，好一个造型，好了，精美的藜麦炒饭大功告成，现在我们一起享受它。你看这藜麦的颗粒感很强啊。而且有一点苦涩的味道，很像咬鱼籽的感觉，因为一咬的时候呢，它就会破开破开破开，然后它每个颗粒呢都是小小的，但是每颗小东西它都是有一定的活性，然后咬在嘴中会有一定的活力，好吃。其实藜麦搭配很多食材都可以，是吧？我们可以做成藜麦的沙拉，好吃，真的好吃。藜麦配水果，完全可以的。对。我觉得藜麦既然是全营养，那就非常适合早晨来吃，因为早晨你来这么一份藜麦的炒饭呢，很多营养都能够吃得到体内，那么一上午工作也非常的精力充沛，对，是吧？那么我建议大家在家里面可以试试藜麦炒饭，味道不错。谢谢高厨带来第一道美食，不用客气。